哎，简先生你好，这个就是那个音效要改大声的那个，我现在找到的解决方案就是就是加一台扩大机就是功率放大器扩大机，然后喇叭换成大颗的，这个是200瓦的。那这边就是原本的电路原本的电路还是一样，我就是通通不改这样子是最简单的。然后原本的喇叭这个是原本的电路嘛，原本的电路这个是电源线这个线这一边的线通通接都是一样不变这个也是一样接到原来的喇叭，就是这边的电路线路跟原本的接法通通一样，所以通通不改就对了。那这个就是大概就是这样子。那现在就是原本那一颗喇叭不用了嘛就是原本就是付给你们那一颗喇叭就是不用，然后改接这种大颗的喇叭跟一个功率放大电路那我会这个你们已经有了嘛，所以说我这一组是我留起来做样品的，所以我这一组就是只是拍影片给你看，那这个不会寄给你那我会多附一条线除了这一组之外，我会多附一组线这一组线上面有写一个主另外一个是这个不能对调一个是写控那这个主这个接头就接到这边这个主机的这个主这个控这个插头就插到这边这个是原本接你就是那一颗旧的喇叭的就是这条线就是这两个，就是这个接这边控这台接这边，控这个接头接这边这个不能颠倒这个主接这边然后这一组功率放大器它有4条线我现在这个已经就是它已经该接的都接好了只剩下这4条线这4条线有两条蓝色的绿色的然后一条黑的一条红的那红的就是红黑就是接电源红色接正，黑色接负，你可以接12伏接到12伏，红色接正，黑色接负这边的接法都跟原本的一模一样，只是说这里原本那个喇叭把它拿掉，改接这条线然后这一个是控这边的有标示控的是插这边然后这个有标示主的就是插这个接插孔然后这两条绿色的呢是接这个喇叭这个没有分正负这喇叭里面也有2条线这个绿色的接喇叭绿色2条绿色接喇叭，然后这边另外2条一条黑的一条红的接12伏，就是你的电那个汽车的那个救护车的那个电源12伏，红色的接正，黑色的接负，跟这一种的一样，这红色接负这个也要接电源嘛，接红色接正，黑色接负然后这个电源跟喇叭接上去之后然后这个插头也插上去了它就要把这里的声音经过这一台放大器，然后再接就是让这个喇叭播出来这个音量非常大，然后这个开关你都不要去切这个你就切到 AUX， 就现在我切的这个位置然后电源接上去之后你把它打开，这个音量非常大，所以你不用开太大，这样它往顺时针转就是打开然后掉一声就打开了这个音量会很大，所以你不要转太过，就是你稍微把它打开之后掉一声打开，然后往顺时针转一点点就够了因为它很大声那就是这样子，就会把这里的声音一样，这个操作方式一样，按左边就是说左前方车辆请注意左什么车辆请靠反正那个音效我已经忘记了这2个这边的操作方式都跟原本的一模一样，它只是把原本那一颗喇叭拿掉，然后声音就改从这边接到这边来这2个插头注意不要接反了因为你现在这一台救护车先这样子验收看这样子不 OK， 因为这个是在台湾买的，可是这个是大陆制品可是它台湾买还是价格很贵所以如果说这个方式你可以就是这样子解决方案可以的话，我们就自己到大陆去找自己到大陆买会比较便宜，不是说我到大陆买，就是透过淘宝去买现在这个是跟台湾的卖家买的
所以说价格会比较贵，贵蛮多的哈。那我们可能自己去找一样的厂牌会比较便宜一点。那接线方式大概就是这样子，就是原本的这边通通一模一样啊，这边只是原本接喇叭的那个线，我把它原本接喇叭那个喇叭不接了，我改成用这一条线这边是接控啊，这边是接主有标示的这个，这里要写一个主，插到这边这个开关切到 AUX 这边这边其实我已经帮你切好了，然后你电源接上去之后，这边打开要打开，不用太大声你从这边按这个，它声音就会从这个喇叭播出来这个喇叭你再自己找固定的地方把它锁起来它有附那个铁架，你把它锁起来就可以了。好，大概就这样子。